新建功，那我们的刘府王爷哦，谢谢新建功。所以我的执事代表欢迎你们。这里是呢淡水平安师呢所搭设的庆赞红毯。那现在大家所看到的这些拉类给个枪哦，给个枪呢，它有分什么？它有分比较大型一点、中型一点、小型一点的一格车哦。这个呢，一格车呢上面呢所雕刻的也都是很多的雕刻艺术哦。那雕刻上面有神明，有我们的龙凤，也有仙鹤，就是代表一个喜庆的代表的一个主要的一个代表物哦。淡水天象馆，我们淡水天降馆我们的龙队哦。我们知道呢天降馆呢除了舞狮之外还有舞龙，那舞龙呢现在大家所看到的这是我们的龙队呢来到了淡水平安师，那前面呢大家所看到的就是一个拿龙珠的一个好彩头哦。那龙呢会随着这个龙珠呢，它会追着这个龙珠的变化，然后呢意思就是说其实它的变换队伍会随着龙珠呢来进行变换哦。来，现场朋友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？其实呢舞龙需要相当好的一个默契哦，不然会打结哦。那呢龙身里面呢它代表了我们的海陆空很多的动物，比如说它有鹿角，有虾须，而且呢它也有麒麟还有蛇身哦，所以呢看到龙就代表了风调雨顺的意思哦。阵头非常非常的多哈，淡水平安师在这边呢，要谢谢我们所有的龙队所有的好朋友今天在这边的参礼哦。那因为呢队伍非常的多哈，大家意识到就可以了，谢谢你们。来，现场朋友掌声鼓励，谢谢我们的龙。今天呢在这边呢进行参礼，也借由我们说龙凤呈祥，龙凤呈祥哦，又祝福我们现场好朋友哦，谢谢谢谢你们。那今天呢我们的队伍非常非常的多，阵头也非常非常的多哦，那要再次呢感谢我们这么多的阵头好朋友哦，谢谢你们谢谢你们。现在大家看到的这是我们的一格车哦，那一格车呢大家刚刚有跟大家介绍哦，像一格车上面呢有很多是代表了我们喜庆的，像比如说这有仙女上面的表演的一个月，我们的龙的一个雕刻的部分哦，这个呢也是代表的一个喜庆的意思哦。那现在呢在我们一格车的后面呢，我们也要介绍的也是我们的神将团哦。那来恭迎我们的七爷八爷，也就是我们范谢将军神将团莅临我们淡水平安师。那因为呢今天的阵头非常的多哈、哦，
所以呢要麻烦我们神将团的朋友，我们餐礼的部分一直到就可以了，也谢谢你，谢谢。就可以了，谢谢你们。新建工有虎王爷的两伞哦，这种两伞车，谢谢，辛苦你们了。圣驾莅临哦，代表我们淡水平安是由我们只是代表献上清香，也祈求牛虎王爷能够护佑淡水平安师所有的如下众弟子，大家都能够平安喜乐，同沐神恩。